欧洲执行长竟然都是报法国法语，而且工作人员全部都是法语，这让我有点意外。不过话说也没有什么意外，我反正别的不要紧。现在已经到达了，还没有出来。看起来不像是中国人，这个笑死我的眼神。对啊，中国人有这种眼神吗？诚恳的眼神。真是杜塞尔市中心，市中心啊，这里市中心最繁华的地方。我们现在去吃晚饭了，现在是晚上的10点，然后大招他有一场重要比赛要看，所以就没跟我们一起来。他还妄想我们买点东西带给他，不可能的，不存在的。不存在的。解决好了温饱问题，现在我们小队开始正式出发。秘书，快看这是你吗？太萌了。秘书，这是你吗？喷泉，不知道喝点水。去啊去啊。